好，各位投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萧春老师，欢迎收看我们今天的节目哈。台北股市端午假期回来，表现还不错哈。整个指数呢，我们仔细看哈，今天的盘势哈，它已经连续盘整了快两个礼拜。那今天指数呢，创近期以来的新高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整个台北股市走上来之后呢，我们会发现到都是出现量缩。除了量缩之外呢，这波的反弹到现在为止哈，整个融资啊。到上个礼拜五呢，是一路的在创近期新高，哈，指数创高，融资也创高，但是量没有出来，那到底这个盘要怎么去做解读？好，我们仔细看哈，其实在这一段期间里面，我们在节目里面跟大家的分析，我都是去讲通膨，对不对？那当然了，很多人可能会今天会说啊，通膨又怎么样？台北股市的指数还是创近期新高啊。美国股市近期就算怎么震荡也都还好啊，甚至于呢科技股呢近期也都还在涨啊，对不对？所以呢台北股市这个地方有没有通膨有什么关系？好，那各位，其实这东西哦，它关系到的是一个资金流向的问题了。好，就是说美国到底联准会，因为它这两天在开会，好，这两天在开会，它到底会不会去缩减这个资金呢？会不会因为通膨的关系去缩减资金？那这关系到整个美元的走势，也是市场资金的流向。好，我们来仔细看哈，这什么意思？你注意看哈，我们从过去历史都会发现一个现象啊，好，就是说，比方说这上面是美元，这下面是台股。好，各位你注意看哈，台股在下跌段的时候，美元几乎都是大涨的时刻；台股在上涨的时候呢，美元几乎都是在跌的时候，有没有？你看嘛，这段也是一样嘛，美元在涨，指数在跌嘛。那美元跌下来呢，台股就上涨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再注意看哈，这段也是一样嘛，美元在跌，台股就会涨。那如果说美元是从低档这涨起来，指数呢，台股就会跌。为什么？因为当美元过强的时候，资金就跑出去了；当美元跌下来，那当然资金就外流，所以就会比较有利于台北股市的上涨。好，那各位，因为现在联准会在开会哦，那这两天的时间呢，大家都在等待。可是在等待的过程里面，我们来仔细看哈，台股到底有没有机会涨？我说嘛哈，美元是一个关键。你去看哈，美元近期的走势里面，你会发现到啊，从四月份见高点跌下来之后，到近期为止呢，美元的走势大涨就横盘区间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区间它已经站上月线了嘛，那站上月线代表说它这个底已经打出来，好，这底已经打出来。那如果说联准会在这个时间点，它有那种缩减资金的动作的话，那我们要预防什么？美元这地方会不会开始走强？因为美元现在的位置差不多在 90.47 嘛，大概接近 90.5。那近期底打出来站上月线之后呢，前面的高点差不多在 90.627。就是说啊，如果说联准会有缩减资金的动作，那美元这一定会走强。那这一走强过前高的话，代表说它会有一段的涨势。好，它会一段的涨势。好，那各位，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在最近节目里面我跟大家说的，通膨要去看一下哈。因为如果说美元呢走弱，台股当然就上涨。那如果说美元出现走强，你要预防什么？台股会不会震荡加剧？甚至于呢，会不会出现反弹结束的状况？所以呢，以美元的走势来看，这里并没有走弱，而且是底打出来哦。好，那再来，如果我们再从最近的通膨数据来看呢，哈。因为我最近都会拿一些经济数据给大家看，那我的看法是这样，我还是一样啊，我认为美国不可能没有通膨啊。好，我们来仔细看哈，因为它的 PCE 指数年增 3.1% 创30年新高，之前联准会的隔夜负买回操作在5月28号5月底的时候是4853亿，刷新历史新高，到了6月10号的时候呢，它已经突破了500亿，又在刷历史新高。隔夜负买回操作创5000亿美元，再创新高。然后呢，它的 CPI 指数呢年增 3.8%， 创1992年以来的新高。好，那再来，我们在那个端午节期间的时候啊，我们就从它的经济数据里面来看，可以发现到哈。以联准会现在它的资产负债表突破8兆美元，两年之前疫情刚开始的时候它是4兆美元，
那结果呢，过了一两年之后，因为他资金一直放，一直放，放出来之后呢，现在是增加了一倍，已经来到8兆美元。所以呢，已经有人在说了哈，摩根大通啊，他现在啊疯狂囤现金，就是说他现在把股票卖掉，他都是放现金，因为他认为通膨很可能不是暂时的。所以我们就会发现啊，从之前联准会的一些官员的谈话来看，大家认为说啊，这个通膨应该要赶快先把它制止，对不对？甚至于呢，耶伦也是抛出了升息说。所以呢，从整个经济数据来看，我的看法还是一样的哈。这个时间点，我认为这两天大家都在等联准会的说法。那联准会只要稍微缩减资金的动作一出来，你要提防哦，美元会不会出现走强？那如果说美元走强的话，或者是呢，美股受到通膨的影响而出现震荡的话，那个动荡一定会很大。所以你要提防什么？台北股市在这地方虽然让你看到创高，可是不要乱追高。好，为什么说不要乱追高？我们来仔细看哈，到今天为止啊，指数之前盘了一个多礼拜，哎，今天让你看到哎创高创高，可不代表说你都赚钱哦。同样，你来仔细看哈，6月8号的时候，我那时候在节目里面跟大家讲，你融资你要小心连环套。当然，我这样讲你会说，会连环套吗？指数在创高，怎么会连环套？好，那各位，6月9号的时候，我在节目里面怎么跟你说？我说温水煮青蛙了，好，最后一群老鼠浮现，不是最后一只，是最后一群。我那时候跟大家讲，航运面板你要小心多杀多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仔细看嘛。当你台北股市，今天指数看起来表现不错，可是你看哦，之前我跟大家讲哦，以近期融资增加最多的就是面板，还有部分的航运类股。结果你发现到了，指数创高，你看，群创还在创低点，对不对？我把融资拿出来看嘛，近期都在增加，这样有赚钱吗？应该是没有啦齁。你看友达也是一样嘛，一路在走低嘛，对不对？到现在为止呢也没有创高嘛。当初我跟他讲啊，你台北股市当时在5月份的时候呢反弹了2000点。但是有些股票呢它不弹哦，就算弹好了，弹一天而已啦。结果你后面呢看到啊，弹一天了，赶快融资进去买，买到现在为止呢都在等解套，有涨上去吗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再仔细来看其他的个股里面来看的话，比方说元刚好像也弹不上去嘛，比方说耀月有啦，前面有弹一下下了，结果呢盘了快一个月，结果跌下来，对不对？你看那个国统几乎还快创新低，比方说金策有没有弹？弹一点点。比方说美绿有没有弹？好像一滴滴而已嘛，对不对？指数涨2000点啊，有些个股没弹上来。好，那就代表说，现在不是代表的说啊，指数创高，所有的股票创高。现在反而你要提防什么？会不会出现最后一群老鼠？因为你现在面板股都已经一路创低点嘛，航运类股之前我跟大家讲过啊。融资增加最多的是长荣行嘛，你看融资创新高嘛，结果股价有没有上去？没有嘛。华航股价有没有上去？也没有嘛。就代表着说，在反弹的架构里面，指数涨了2000点，但是你不代表说你所有的股票都上去啊，所以你反而要提防什么？就像我之前跟他说，你小心融资，要小心要连环套，因为有些个股你买错的话，它会上不去。OK， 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说嘛，哈。最近这几天因为联准会在开会当中了，那大家都在等待他在讲什么。我觉得就等吧，没有关系啊，就等。但问题是手上的个股要注意啊。如果说有些股票到现在为止涨不上去，反而又跌下来，你白忙一场之外呢，你又连环套。更何况这波的走势到现在为止哦，之前四月底五月份就已经套一堆人嘛，那到现在为止，你看融资越增越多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反而这样的盘势对有些股票，它是不利的，所以指数不能跌哦。哦，这一跌下，有些个股会跌更凶。好，那当然你问我说，啊，那到底现在要做什么？好，那各位我们仔细看了哈，到底要做什么？其实方向到底在哪里？我们的节目也讲得很清楚。我是想跟大家讲哈，不管你有没有通膨啊，只有一个东西跟通膨没有关系，那叫做什么？生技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继续看哈，台北股市当初来到这波的高点，历史高点1779，
对不对？好，那各位，这一波已经套牢了一堆人，结果呢，融资好不容易出现了减肥，结果近期融资又增加，又在创新高，那代表的说，有些个股在这个位置区你买进的，到现在为止，你没有解套，刚才已经说过了嘛，面板就是这个现象啊，不但没有解套，反而融资又继续创新高，它又在连环套，对不对？好，所以呢，你今天跟着我们操作，我有跟大家讲过哈，很多个股我一定是有买有卖，而且我不会让你乱追啊，所以你要去掌握的是什么？当你能够掌握市场的轮动，你就不用追。而且当你能够掌握轮动，就代表着说你能够去买在关键买点。当你买在底部的时候，不管它涨多少了，你都是赚了。所以我说我要帮你去掌握什么？短线赚得快，还有波段赚得多的股票，重点是不是用追的，是买在关键买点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来仔细看好怎么买。当初我有跟他讲啊，四月底我们就已经把手上所有的电子类股我全部获利卖掉，我们有套牢的股票，当卖掉之后呢，我们的资金去买什么？去买生技股，比方说当初五月十二号我跟你讲瑞基，你看哈，五月十二号的时候一开盘我就叫你去买，一定买得到。当你买完之后，你仔细看，五月十三号涨停，五月十四号涨停，五月十七号再攻涨停，一直到五月十八号再攻涨停，对不对？我问你哈，连续五只涨停了，这样子飙上来，发动之前叫你买，有没有让你看到短线赚得快？有没有波段赚得多？同志们，这个波段起来，总共飙了63%，没有叫你去追，而且能够像这样子一路飙起来的股票，不是只有一档。我们再仔细来看，5月19号的时候，我跟你讲益达，有没有？我跟大家讲说，治疗型的个股它会起来，结果呢？当初5月19号买，5月24号我在加嘛，买完之后呢，后面连续三根涨停板是连续跳空，对不对？那我问你嘛，这跳空你怎么买？你买不到啊，就算你买到，你都在追嘛。可是呢，你前面低档先买好，等它飙上来，你是不是一大段获利？对不对？好，那你注意看哈，来到5月31号的时候，早上9:00。获利开始调节，很清楚了哈。所以一个波段起来，飙了多少？快50%。那你再回想来看，你现在手上的个股，你买了一堆，如果没有弹上去的话，还在跌。那我问你啊，这有什么意思？啊，你不如花一点点资金就跟着一起来做嘛。就像我跟你说的，我掌握关键买点，我帮你短线赚得快，波段赚得多，有没有？好，那再仔细看，不是一档两档哦，你再注意看嘛哈。当初的亚诺法也是一样嘛，4月底4月下旬我就说我手上的电子类股全部出掉嘛，我就开始去布局生技嘛，对不对？4月11号买，5月14号拉回的时候我还叫你去买，结果创新高飙了48%，48%之后呢，5月20号。9:30左右，我说76块附近，我们就获利卖出，有买有卖。好，那各位，当卖完之后呢，我6月3号63块多，我再把它买回来。买回来之后创新高啊，买完先涨停嘛，涨停完之后呢，有没有让你看到再创新高？低档有买，拉高有卖，卖完之后再买回来，结果再创新高，拉高之后我们调节。所以这样两次的操作超过多少？超过70%。不要跟我讲你手上的个股都不卖啊，死抱活抱，从四月底呢之前一路拉高的时候呢一路在追，追完之后呢一路抱抱到今天为止，股票还没上去。我问你嘛，这有什么意思？对不对？所以你要懂得去掌握什么关键买点，市场的轮动，后面飙多少你就赚多少。再仔细来看，标股不是一档两档，也不是两档三档，这波我们帮你找到的股票都一路往上飙，
你仔细看嘛，5月20号我跟你讲鸡呀，那时候在现行上面都还没动啊，没有动的时候我叫你买，结果你注意看嘛，5月20号在这附近买，5月24号再买，买完之后两只涨停创新高快20%，对不对？5月28号我先获利一下，获利一半，因为我认为它没走完啊，但是短线有高点嘛，等到拉回的时候呢，6月7号64块多我再叫你去买，对吧？是不是有买有卖？不是说一路叫你去买，是怎么样有买有卖能够让你赚更多，这是我的责任啊。好，所以呢你会发现到6月7号叫你去买的时候呢，6月8号差一档涨停，6月10号再攻涨停，6月11号再攻涨停，我问你嘛，是不是飙股？这一段快20%，这一段超过30%，加加起来多少？50%多了吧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同样的，如果这些个股你没跟上，下一档在哪里？你再仔细看嘛。你现在所看到的股票，我都提早跟大家预告过。5月底的时候，我跟大家讲一档冷链的个股，它叫九域，5月31号。那天讲完之后呢，6月4号它攻涨停，可是会员怎么买？5月31号买，6月1号有低点留下影线的时候赶快买，还买2次。发动之前，6月4号涨停之前，6月3号还叫你赶快买，对不对？买完之后呢，6月7号第二支，是不是创新高？6月8号再攻涨停，6月9号震荡完之后，6月9号涨停板，6月10号再攻涨停板，投资朋友，你仔细看嘛，总共5只涨停，创新高，超过40%。然后我们在6月10号的时候，这一天我全部都把它卖掉，结果你回头来看，该不该卖？高点叫你卖嘛，是不是？我记得这2天我还跟你讲，有些个股你不要乱追哦，它拉高上去之后已经开始走震荡，重点是你能不能在低档先买。所以一个波段起来到现在为止，投资人你想想看哈，台北股市今天是指数创高，但是有多少档的股票呢？到这个时间点，它不但没创高，还在往下跌，对不对？很多个股都是这样子啊，你现在融资增加最多的股票都没有上去嘛，到现在为止很多个股都这样。所以呢，如果说你今天买错股票，连环套，这是我之前跟你说的，你要小心哦。我这地方你不要连环套哦，之前已经套一堆了，啊，这里再套一堆，你会很麻烦呢、啊，因为联准会这2天会议嘛，啊，这两天会议到底是不是有通膨的那个动作要出来？我觉得现在大家都在等，可是我所看到的经济数据，我认为应该就是要有通膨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跟他说啊，接下来台北股市是不是能够继续走高？还说这里动荡要开始加剧，就像我们今天写的，多空关键在美元，因为美元没有底，美元底都打出来，到今天为止你会发现哦，上海股市之前比较落后的先弹起来了，那结果为什么端午节回来之后它往下跌？你看哦，因为美元要走强了嘛，人民币之前呢、啊、是比较强的嘛，当它比较强的时候呢，陆股是不是先上去？但是呢，当人民币这地方走强之后呢，因为美元走强了嘛，所以人民币开始走贬。那你想想看呢、啊，当这些呢，如果说连人民币都开始走贬，你觉得新台币呢？所以这都是有连环性的一个动作了。所以呢，有些个股不可以乱追。好，那当然你现在问我说啊，老师啊，这些之前的生技股都已经涨上去了、啊，没有跟上怎么办？对啊，蛮可惜的嘛。你想想看嘛，瑞基超过60%嘛，亚诺法2次超过70%嘛。益达接近50%嘛，基亚呢50%嘛，九域有飙到40%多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各位，我跟大家说了哈，生技股接下来它会走另外一波的轮动。那什么叫做另外一波的轮动？这东西待会我再慢慢跟大家做解说，好不好？但是我还是要提醒各位哈，如果说台北股市已经涨了2000点，然后呢，你这波所操作的股票没有涨，结果还反而是跌下来的，要注意一下。不要连环套，好，因为你直接看，我们刚才一直跟他讲齁，
台北股市到底能不能继续攻，要去看美元未来的走势哦。现在90.47嘛，这波反弹起来抵打出来之后，高点在90.67嘛。如果联准会在这个时间点，它一有什么通膨的动作要出来的话，它一定飙上去。当它一上去的时候，外资资金就会跑，那有些个股呢，反而会跌更深。好，所以要稍微注意一下手上的持股，好不好？那当然啦，能够帮你的，我们会尽量做了。但是问题是你今天没有打电话进来，你手上的个股要怎么处理？我也要看一下股票嘛。那我一直说，希望我可以帮得到你。那请问各位，你觉得我可不可以帮得到你？四月底就叫你卖股票，你都不卖，然后呢，你又拼命乱去接乱低接。如果你今天跟着我们操作，到现在为止，生技的个股所有的标股，第一波的整个前面这一段的生技标股都在我们的手上，而且没有一档个股叫你去追的。那接下来呢，后面的轮动，待会我跟他做分析，好不好？但是我先说哈，持股有任何问题的，你认为我可以帮得到你的，你再打电话进来做询问，好不好？待会回来我们就来看接下来的轮动，它应该在哪里？我们稍微休息一下，待会回来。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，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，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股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。车祸现场拍照录影五原则，车祸发生无人受伤或死亡，汽车尚能行驶，应尽速拍照后将汽车移至路边。一、全程注意安全。二、在事故地点后方适当距离处放置车辆故障标志。三、拍摄全景，记录车辆终止位置，以标线为参考基准，将周边固定设施如标志、号志等一并摄入。四、拍摄碰撞点、车损部位及掉落物等基证。五、避免二次交通事故及拥塞，应尽速将车辆移至不妨碍交通之安全地点。人没事，车能动，自行拍照，尽快移至车辆就对了。欢迎回到现场，台北股市今天表现不错，因为指数呢创反弹以来的新高，对不对？好，可我刚好跟各位讲了，今天指数创高不代表说大家都很高兴，尤其呢最近融资增加比较多的面板，你看它一路在跌嘛，对不对？指数涨2000点了，弹一天了，结果就一路跌下来，就造成了散户一路买，买到现在为止都还在创新低嘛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要注意什么？美国联准会这两天会议不要有什么通膨的作为出来。我刚刚跟大家提示过了，我说齁，最近我们会去跟各位去讲通膨，但你看到说通膨看起来好像指数还在走高啊，可是重点在哪里？就是那个资金的流向齁，因为从过去历史里面来看，你会发现到如果美元过强，对台股而言不是好事，因为它资金会跑掉，对不对？除非你美元跌下来，台股才会继续再攻。所以呢，我们刚刚就有跟各位说过嘛，以今天整个美元的走势来看，它的底都已经打出来了。所以如果说联准会在这地方有一些什么动作的话，我跟你讲，美元过前高就飙上去了，这一飙上去的话，那也预告着什么？指数震荡会非常大，那也预告着什么？有些个股还要继续跌。所以你会发现哦，如果你今天手上个股到这个时间点都没有上去，都还在跌，
那叫做连环套。好，这个我们之前也提醒各位了哈。那我跟各位说过哈，之前我们都一路在做生技，瑞基63%，亚诺法大概有70%，益达超过40%多，基亚50%多，九域也有40%多，对不对？好，不管你有没有通膨，如果通膨一出来的话，我的看法是生技绝对不会受通膨影响。但是因为你前面的生技都跟疫苗相关的有关嘛，疫情有关嘛，我认为后面的生技股它会去动到什么？因为你生技股跟通膨没有关系，那接下来资金就会跑进来。但是有些个股它已经涨上来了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生技会去涨到哪里？有本质的股票。什么叫有本质的个股？我直接讲了哈，比方说合一，之前我们低档买嘛，它拉上来最近走震荡。比方说4128的中天，这些都在低档的生技股，而且有本质的生技股，它会不受通膨影响，它反而后面会有机会往上攻。好，这要注意一下后面的市场的轮动。好，那接下来还有一些个股我们没有时间跟各位说，但是我还是提醒各位手上的个股要注意一下，指数弹起来可是你的个股都不动的，希望我可以帮得到你。你认为我们的解盘或我们的做法能够帮得到你的，你可以再来电咨询，好不好？祝大家操作顺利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，运达投顾核心操盘团队帮助您不再望古兴叹，特别开放专线，让您立刻享受财富的拥抱。立刻速拨02-2781-0909，只要拨通，就让您发很久，发很久。2781-0909。